朝廷严令禁止与下作任何的贸易，油进将米粮私卖给下人，这告示贴满了墙，挨家挨户的讲了。你们为何明知故犯？请将军恕罪，小人知道错了。将军，如今咱们这儿的半袋麦子可以换对面两张上等的兽皮和两大包青盐呢。将军。 小人之所以冒着两回险是想凑足未来娶媳妇的彩礼，我早就说过，朝廷禁止贸易，违者没收所有货物，杖30棍，而在军中不得让一粒粮食流入下境，这是军令，违禁令者等同于你同外国一个字死。将军，小人知道错了。 所有人，教场集合。4个贩卖青盐兽皮的平民，拉到教场高台，杖30棍，2名小校，立即杖毙。将军，尸身在城墙悬挂3天。 自辽封境之后，我方边境已加倍严查思乡交易盐米者。自即日起，凡军中人违禁，枭首示众。夏境内民怨极大，臣所预计，入冬之后，夏境内无粒米可过冬之家超过3成。臣派入夏境若干斥候，戒严下平民、军士、父母妻儿，病饿而死者，必伺机煽动民变。